亲爱的朋友，搜词风云是专注于分析和讨论那些引起台湾大部分网民关注的关键词和事件，从科技新闻到娱乐八卦，从社会事件到经济动态，无所不包。加入我们的频道，让我们一起探索这些话题背后的故事，洞察时代脉搏。我们的视频分为5段，分别为排名前5的台湾热搜词。你可以在进度条上看到段落标签。感谢你们一直以来的支持和鼓励。如果你喜欢我们的频道，请点赞支持，谢谢观看。 Hot Search 1。 在10月14日的 MLB 比赛中，洛杉矶道奇队迎战纽约大都会队。比赛在洛杉矶的道奇体育场举行，比赛全程充满了紧张和刺激。道奇队与大都会队是2个实力相当的对手，场上每一个决定都可能改变比赛的局势。比赛中，双方投手的表现无疑是焦点之一。每一次投球，观众们都能感受到场上的压力和紧张感，尤其是在关键的局面下，投手们的选择直接影响了对手的得分机会。道奇队的投手凭借精准的投球和临场的冷静应对，在关键时刻挽救了球队，而大都会的进攻也不甘示弱。他们通过不断的跑垒，努力寻找突破点。这场比赛的另一大亮点是双方教练的战术调整。在大都会队领先的情况下，道奇队教练果断更换了投手，并通过场上阵容的调整，逐渐扭转了局势。这样的战术变化不仅让道奇队找回了节奏，还成功打乱了对手的计划。教练的判断能力和球队的执行力让人不禁思考，这种决定是临时的应变还是提前布置的战略？这场比赛为何能够迅速引发热议？不仅因为比赛本身的紧张激烈，更因为它展现了棒球中细节的力量。一场比赛的成败往往在毫厘之间，而教练和球员们的每一个决定都会对最终结果产生深远影响。你认为道奇队和大都会队在这场比赛中的表现如何？他们的战术选择是否都在最佳的时间点？你更支持哪个队伍的决策风格？ Hot Search 2。 在这次的刘君玲事件中，我们看到隐私与权力之间的对抗。台北市角头吴明达被揭露涉嫌偷拍私密影片，其中涉及多位女性，包括刘君玲在内。这些影片被发现在吴明达的手机中，让整个事件变得更加复杂和敏感。吴明达作为台北市知名的黑道角头，曾因涉嫌买凶狙杀事件而被判刑，这次又因偷拍私密影片而再度成为焦点。他的行为揭示了权力和地位如何影响着个人的选择和行为。在这样的背景下，刘君玲以及其他受害女性的隐私被肆意侵犯，这不仅是个人的悲剧，更是整个社会的缩影。这起事件之所以能冲上热搜，除了吴明达本身的黑道背景外，还因为牵涉到的敏感议题、隐私保护和权力滥用。在社交媒体发达的时代，私密影片的流出对受害者带来极大的心理压力，特别是在权力不对等的情况下，受害者很难寻求有效的法律保护。这不仅引发了社会大众对于个人隐私的关注，也让人们开始反思黑道势力的影响以及法律的执行力。你认为像刘君玲这样的受害者，如何才能得到应有的法律保护？我们的社会应该如何面对这种权利的不平等，并确保每个人的隐私权不被侵犯？ Hot Search 3。 赖素如曾任台北市议员，因卷入双子星开发案中的贪污弊案而成为社会焦点。根据检方的指控，他在任内向太极双星团队索取汇款，并透过白手套施压排除竞争者，最终收受了新台币100万元。此案在2013年被起诉，经历一审至最高法院的反复审理，最终赖素如被判处有期徒刑7年6个月，并没收犯罪所得。2020年，他正式入狱服刑。而在过去的3年10个月后，于2024年10月14日，他获得假释出狱。当日，他由包子带领离开宜兰监狱，随后前往士林的检署报到，接受为期3年的保护管束。假释出狱的过程中，赖素如保持低调，
未对外界媒体发表任何评论。这起案件之所以能迅速登上热搜，是因为其牵涉到社会的敏感神经，贪污与政治人物的信任。赖素如曾是备受瞩目的台北市议员，但因贪污事件一夜之间名声尽毁。他的出狱不仅仅是个人自由的恢复，更引发了社会对于贪污罪犯能否获得重新信任的讨论。对于一位曾利用职权谋取私利的政治人物，社会该如何看待他的重生？你认为赖素如的假释是否应该更严格审核？贪污案件中的假释是否应该有不同于其他刑事案件的标准？在社会正义与法律程序之间，应该如何取得平衡？ Hot Search 4 BTS 的成员JIN在近日宣布了他即将推出的首张个人专辑 Happy， 并且专辑定于2024年11月15日正式发布。这张专辑名为 Happy， 意图探索一个更深层次的幸福之旅，而这也正是JIN想通过音乐传达给粉丝的讯息。此前，他的单曲 Super Tuna 取得了极大的成功，这次的新专辑则将带来他在音乐道路上的全新尝试。JIN在专辑中的创作灵感主要来自于他在音乐生涯中的成长和心灵的变化。他曾在团体活动中为全世界带来快乐，但在这张专辑中，他希望与粉丝们分享自己的内心，探索更个人化的幸福定义。从团体到个人，这个转变意味着JIN要从偶像的光环中走出，展现他自己对于音乐和人生的真实想法。这次的个人专辑之所以引起广泛关注，不仅仅因为它是 BTS 成员的首张个人作品，还因为JIN的探索精神。在 K-pop 文化中，偶像的个人发展通常代表着更多的自由和个人表达，而JIN也在这张专辑中展现了他对幸福的思考。他的粉丝们期待着在这次的音乐旅程中，能够看到一个不同于以往的JIN。你认为JIN的幸福之旅会给他的音乐和他自己带来什么样的改变？他是否能在个人音乐道路上找到属于自己的幸福，并与世界分享？ Hot Search 5 10月14日，中共解放军启动了代号为联合利剑 B 的围台军演。这场演习引起了国际社会的高度关注。军演的开始恰好在台湾总统赖清德的国庆演说之后，并且似乎正如台湾国安人士所预料的一样，不论赖清德的演讲内容如何，中共都会启动这场演习。从外媒的报道中可以看出，这次的军演不仅是对台湾的武力展示，更是一场无硝烟的新战角力。这次联合利剑 B 的军演涉及大规模的海空军演习，据报道，军舰和飞机密集行动，对台湾周边海域形成了包围态势。美国国务卿布林肯也在东协峰会上公开呼吁中共不要以台湾的国庆演说作为挑衅行动的借口，强调这样的演习只会让地区局势更加紧张。然而，中共的军演似乎更有一种依剧本行事的意味，目的在于向国际社会展示其对台湾问题的强硬立场。这次的军演之所以会引发如此多的关注，是因为其释放了非常强烈的政治信号。对于台湾而言，这是一种持续存在的军事威胁，而对国际社会而言，这更是一种对地区和平稳定的挑战。特别是在台湾总统发表例行公事的国庆演说之后，中共的强硬反应让人不禁思考，这样的行为背后究竟有多少是政治姿态，又有多少是为了真正达到军事压力测试的目的？你认为中共的这次围台军演是单纯的政治信号，还是真正对台湾的军事压力测试？未来两岸局势会因此而进一步恶化吗？我说，大多数爱好和平的大陆人民希望台湾国军把解放军扔进台湾海峡喂鱼，你信吗？